病毒的溯源本身，本质上应该是一个科学问题，但是它并不是单纯的科学问题。也就是说，因为这个病毒已经造成全世界那么大的伤害，所以使得这个溯源这个问题是变成非常敏感的政治问题。所以这个就是让这个溯源这个议题变得错综复杂。我们是希望从这个科学角度来看，那我刚刚有提到去年2月这个《Lancet》出的那篇声明，说这个病毒它的来源是来自自然，不应该去从人为的这个方向去找。那它在某个程度上有想要引导整个学界，就是不要朝那个方向来思考。那我个人站在纯粹学术的观点，我觉得很不应该，就是说，《Lancet》它是一个非常有声望的这个顶级的医学期您刊。是，对不起，我这插一句，您是说《柳叶刀》对吧？是，就是那个。对，《柳叶刀》对，那《柳叶刀》它是一个等于是在全世界非常有声望的顶级的这个医学期刊。那他们会发表这样的声明，我从纯粹科学跟学术的角度来看，很大的问题，为什么？就是说我从学术的观点跟科学观点来看，目前这个病毒的来源有两种可能，一个是自然发生，一个是人为的。那到目前为止，更不用说去年，一年以前，我们都没有充分的证据能够绝对的说这个一定是来自自然，或者是一定是来自人为。两方面我们都还缺乏完整的证据。那从学术跟科学角度来看，你在没有缺乏完整的证据之前，你就要断定说这个一定是来自自然，或者是一定是来自人为的，这个就是失去科学的精神。